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跟我有一样的问题，就是每一天睡醒了，我都会感觉我的肩膀啊和我的颈项感觉就是很像拉着，然后很痛的感觉。每一天早上呢，我都需要这样子扭到它嘎嘎的几声过后，我才会比较爽一点。我朋友呢就介绍我来这一间3 Wellness， 可以尝试一下它的元气肩颈疗程配套，让我们去试一试 ，Let's go！ 小姐姐告诉我，不但能改善头痛、肩颈酸痛、失眠、耳鸣，甚至连荷尔蒙失调都能解决呢。它是假说那个循环的，会有热热的感觉。对。小姐姐告诉我，这是他们独家的元气棒，再加上5行精油去疏通我身体的气血和淋巴。我想说，这元气棒的幅度真的刚刚好，这样推着推着真的是舒服到。这是做完左边的感觉，就是很像很松啊。虽然有时候是有一点点的痛啦 ，but 就是爽的咯。当然，你们也可以叫小姐姐 adjust 那个力度的。推完后呢，小姐姐还会帮你做一套拉伸动作。他们隔天还会信息我，询问我的身体状况，太贴心了吧！我想说，这个体验真的是太棒了，然后还有爽，服务态度呢也非常的好。So 就是如果你们有机会的话，你们可以到他们的 KL 啊、JB 或彭亨州都有他们的分行，你们可以自己去试一试。体验价只要128零吉，如果想要加上5行精油，也才199，能更快速舒缓麻醉与解压。如果你有一样的问题，快去预约起来吧。